心的目屎，雨也慢慢流离我海。嘿，啊，你讲迄师傅住彰化，啊是彰化倒位？哦，迄我知影，嘿。啊，所以恁朋友是车祸，啊，赶快是脊椎损伤造成性功能障碍，吼。啊，那呢，迄师傅敢有家己好？哈、嗯。哦，啊，那呢，就真正有效啊。好好好，那呢，我再家己打电话去问伊者。多谢你哦，多谢。好好好，拜拜。尤其，我跟你讲哦，当阮朋友哦介绍我一个足厉害的师傅，我想要带俊杰来看卖啊。彰化。哦，好啊。刘英啊，你看卖一下，这合约中的规定我唔是足清楚的，啊，不过我感觉足奇怪，这合约上啊，哪会这么悬啊？啊？嗯。哦，这是俊杰进前负责的。你拄仔讲什么 commission 上悬吼？上悬你伫遮坐咧厂商，你甲伊讨论就好啊。即马真济啊，讲公司合作对象甲厂商啊，拢有换人啊，所以我一定要甲这个合约中个规定摸清楚，才袂做出错误的决定啊。你感觉这个师傅，敢真是真像阮朋友讲的，这么厉害？你这么贵的心嘛，拢在俊杰心上啦，啊？嘛无你心情管公司的代志，这合约啊，我家己处理就好啊。爸，你是伫烦恼公司的代志是无？你会当问我？安尼啊，无这合约，你替我看卖者，我感觉这空箱就悬的呢。好。哦，这合约我知影。爸，那无我明仔载去公司，再阁甲咱几份的合约拢总整理好，解释予你听，安尼你真紧就了解啊。啊，好。可信，我最近哦，一直咧烦恼这出客的代志，啊，公司的代志真麻烦你，甲恁爸斗相共一下啦，吼。无问题，爸，以后你若是伫个公司上有任何问题，我甲俊豪拢会当甲你斗相共。多谢哈。妈，梁永仁卡来。啊？喂，是我是。林国祥，你妈清醒啦？妈清醒啊，啊，实在就好诶。好好，我知影，多谢，我即马出轨。公英来准备一下，去看妈，赶紧赶紧。总算清醒了。阿妈那是清醒啊，俊豪唔就袂当搁做阿妈的财产监护人啊。我爱赶紧甲俊豪讲。我跟你讲哦，李可欣迄个查甫人哦，绝对袂当相信。我嘛无可能接受伊做我的新妇啦。我本来阁想讲吼，互恁两个人做伙去洗温泉，恁两个感情更加好。谁知啊，互你愈来愈讨厌。你这哦，都叫做自作聪明啊！无大无小，甲阮两个约伫遐，害我这么衰去拄着亏哦，因还阁提出门迄两个小查某。你敢知影，迄两个小查某安尼对我洗面，又搁对我起脚动手呢？啊，李可欣伊拢有看到，要毋过伊毋若无甲我斗相共，搁翻头就做伊落跑啊呢？这个查某人哦，我是无可能让伊做我的新妇的啦。啊，无你讲，可欣是惊，互伊妈发现阮两人的关系才安尼啊？妈，你着莫生气啊啦！我变哪有可能无生气啊？我互迄两个小查某拍到安尼。李可欣伊完全无甲我斗相共，李俊豪，我甲你讲个好势，我无可能予伊做我的媳妇。
可心现在对我来讲吼，还阁有利用的所在。到时阵吼，咱但是若是完成，我一定一脚甲伊踢开，你放心。唔免阁等啦，比伊条件阁较好的查某婴儿，迄是满满是。你即马就当较紧哦，改切切啦。可心吼，即马阁当做我的防火墙，伊还阁有利用的价值。那安尼，你上好就当保证讲吼，以后一定会当甲伊切好亲戚。要若无你规世人哦，都毁在伊的手头，规个拢捡家己。可心传讯息来啊！啊，你是安怎啦？安尼种面色啦？啊，伊是传啥啦？可心讲，阿妈强气过来啊！妈，阿妈名来这里面啊，伊拢已经倒眠床倒五年啊，阁会当强气过来？可是讲即卖强气过来。咱母囝根本就还袂分得你家的一份财产，还阁有啦，伊即摆试过了，伊一定会甲我毋是你家的子孙，还阁迄个时阵对见死不救的代志拢总讲出来，但是安尼，咱母囝就害啊咧。好啦，你是莫遐尼紧张，较冷静好无？我是袂安怎冷静啦，我原本计是讲啦，俊杰，伊即摆送回去啊，袂当替你家传宗接代。我得当变成你家唯一指定的接班人，即摆阿妈生气过来啊！妈，你赶紧找人去甲阿妈处理掉啦！啊，若无，咱真正什么都无啊啦！俊豪，你即摆到底是安怎哈？是安怎你特别想出来的办法，就是想要甲人害死啊？啊，若无，你敢有其他的办法？你即摆是卖紧张，恁阿妈即摆清醒。啊，不是讲已经确定讲，伊所有一切拢正常啊。啊，伊即马年岁遐尼大，啊，正经嘛是因为脑溢血才会昏倒的。我的卡，伊即马清醒是回光返照啊。也不过，伊若清醒过来，你这什么代志都会记的，那你我就惨啊呢。好啊啦，卖搁家己吓惊家己啊啦。要那无，咱就直接去疗养院看下，就知影。对啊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，吕律师啊，哦，我是足感谢你的咧，你确实有够力，会当替阮陈龙哦解除禁管。我真正唔知影要安怎甲你说多谢才好，嘿，多谢！啊，对啦，啊，刷落来哦，你还继续哦，跟阮斗三工的，哈，好，嘿，保持联络，好，真好，爸，你是来跟相公电话？哎呀，陈龙啊，吕律师卡来哦，不好消息的啦。伊已经哦，甲你限制出境的命令为欢迎成功取消诶，你当出国啊？哈咧，紧甲哦行李款款诶，即马坐上紧的班机出去。啊，遐尼紧？当然是愈紧愈好啊！啊，今仔日若无班机哦，你著坐明仔载飞机。啊，等下我著甲旅行社联络一下。爸，啊，不过即马我无想要出国啦。别讲啥，你无想要出国，你即摆是杀人犯呢？唔经算要等下警察来甲你抓啦！爸，我嘛想要赶紧离开台湾，啊，不过有一个固定的病院，我都跟我做伙去。我惊，我若一个人离开，林国顺就随家己带走啊！奶奶，我较早一直拼命要家己留伫个身躯边，唔着拢白了工啊！啥货啊？你到即摆阁想这件代志？爸，你若爱我出国，除非伊就跟我做伙去。我，你真正是让迄个查某骂到头壳拢歹去啊嘛？哈，要逃亡，搁爱娶迄个查某，你真正是无通救啊！无救啊你啊！爸，是的啦，
啊，不过不管你有多生气，这点我真坚持。坚持你的大头啦！你敢知啊？偌侪多忙的人哦，是安怎会轻松抓到？都是为了查某，不是哦，去找女朋友，就倒去找某，那无就去酒店哦，去找酒店的查某，拢是安尼死的。你到今嘛，讲唔知啊，通计较啊？爸，惠弟无遇见，我就是无爱出。别讲啊！惠弟，你就干那会当一人出去，无当参详。有甚物代志还袂处理的，就紧去处理你的。林国胜，我滴袂着的物件，你嘛莫想要得着。就算我等你的涂骹，你嘛莫想要夹起来吃。无路就是无路啦，真正是有够无路用啦！啊，一世人哦，就毁在迄个查某手头。吴老板，我拄则已经甲资料拢交予旅行社啊，你放心嘛，即届我会乖乖听你安排。是啦，我今晚要去陪伊照顾雨杰，我家己的母我当然要家己照顾。别过一直踅来踅去啊！你家雨杰藏在倒位？就问一个，我敢有需要向恁报告阮某的行踪？你无想要让我知影无要紧，啊，不过你凭啥物认厝的人拢阮某？你到底想要对雨杰安怎？我要对雨杰安怎，拢甲你无关系啊！因为伊是我的太太，就跟他凭一点，你永远拢无法度赢。啊！你不是足够的，阁会用找陈应凡因做伙来设计我甲阮爸。我即摆就看你阁有啥物才调，应该有一个找出来。那甲上海玉姐，我绝对袂帮你耍。哥，你头脑在路边下，要从啊？安那，解除禁管，准备要走去国安。我有啥物计划，是安怎要让伊知影？即马就算是警察来问我，要讲无爱讲，嘛爱看我的心情。你莫点啊讲啊五四三的，头拄仔你电话内底讲，有一个人伫病院，伊到底是发生啥物代志？有一个人的，你问遐尼准备创啥？这甲你有啥物关系啊？迄拢是阮家的代志。你可能需要知影，不管发生什么代志，不管过程安怎，最后一切拢会伫我身躯。你免想想，该会用重新做伙。我咧问你话，莫甲我拍来。雨杰人呢？我拄则已经讲过啊，你是臭皮良心。啊？问遐尼侪要创啥？啊，佮问我啥物？去旅行社要安怎？是相公去旅行社就一定要出国的啊！我去找朋友敢袂用的。医生哦，你所有朋友我拢识识啊，你要找多一个？
讲啊。安怎？你连我的朋友嘛想要抢走是？林国善啊，你自细汉来阮家，就一直想要抢我的物件，先是抢伊佩阿姨对我的关心，后来是阮爸对我的气掉，今嘛嘞，阁想要抢我的母子，你根本是一个抢匪啊！就甲迄个抢人红仔、破坏人家庭的老母同款。不准过来，阮妈！我就是偏偏要讲，我听讲恁妈是予硬物重击才死的。啊，唔知影伊死的时阵，敢有法救命？我还阁会记，迄当阵你根本无度谅解伊。所以你若是有听到伊喊救命，你赶紧去救伊。搞掂去，好啊，咁着啊吼。林国胜，在这个世间上，无人比我更加了解你。我知影你遐尼拼命，想要抓到真正的凶手，那是因为你想要替家己赎罪。你真无路用，我保证，你永远找袂到真正的凶手。就算迄个人站伫你的面头前，也是同款。小龙，我绝对袂让小龙玩完。你继续爬，你若唔惊这一切拢会算在玉芝的头壳顶，你就继续爬。这笨死，笨死人。你若敢对玉姐安怎，我绝对亲手送你去阎罗，你不信无？你继续摇摆，我一定会找出你杀人证据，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。我等你。最头戴的干嘛？阿妈，你相信啊？一定是要找到宋晓。我看啊，我是麦提啊，我想等你哦。小胆子的啦，谁让你紧张要创啥啦？我真正无迄个勇气伫面对阿妈，我想走啊啦。你这个囡仔哪这么无路用，这么无胆啊？为着咱就先入去，再搁讲啊。我即马入去，是给你找死路呢。恁阿妈若真正想要对你安怎，李可欣敢袂先传简讯给你讲了？李可欣，伊早来转面家，伊无咧讲我的死话。你即马呢哦，投票问题嘛毋是办法啦。我看哦，咱也是先入去啦，尽早采草。俊豪来啊！妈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俊豪讲？俊豪，你过来。真正一点仔都无过分，你唔那是替阮李家的肉，损阮李家骨，你要怪伊骗你，我好走。我警告你，你若是敢，你就来试看卖。我为甚唔敢？你。阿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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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每一个人拢甲阿妈讲过话啊，即马话你讲。妈妈，你先别激动。可是，你阿妈即马状况安怎？阿妈因为严重的脑溢血，造成伊脑部真大伤害。虽然讲即马已经清醒啦，啊，不过也无法度讲话啊。阿妈，你总算是澄清过来啊！你敢知迄天，你伫我面头前安尼倒落，我煞袂当救你。我的心内一直甲我一直接的。李俊豪，我若感觉你看到阿妈无法度讲话，敢若面书几个人拢轻松起来同款。俊杰，你哪安尼讲呢？阿妈即下袂当讲话，总比袂当喘气搁较好啊！你讲敢毋是？我几个人当然嘛较轻松。搁再讲啦，不管啥物代志，拢要往好的方向去想。我相信阿妈一定会真紧就好起来，好。阿妈，你等下赶紧好起来。我咪祈求伊恢复健康、平安，让我这李家大孙会用好好啊友好。妈，俊杰跟慧婷今嘛结婚啊，咱李家嘛嫁一个人啊。阿妈，阿你即马安尼，你是不是真无欢喜？无欢喜两个人结婚啊？恁两个讲这话是刁故意要听阿妈想的事。啊，我知影，阿妈一定是哦，想要啉水啦，我去摕水给恁。吴小美，严格讲起来，即卖你已经不是你家的门主啊，敢袂当请你即卖先离开？尤云姐啊，你要赶我离开，严格无得卡妈，伊就想要看到我来啊。你确定？你袂记得当年是啥物人甲你赶出你家？尤云姐啊，那安尼你嘛唔通袂记得，当初时妈是安怎让我入来你家？妈就是希望我会当替你甲团乡会啊，啊团总接待。啊，也毋过林俊杰即马发生这种代志，啊以后无得靠，嘛无法度有家己影啊。啊，团乡会这么重要的代志，我看啊，可能都要交阮俊豪来担。你搞掂起你？阿姨，你是条故意讲这话，要来刺激阮阿妈是吗？你是不是要为身体更加恶化？你什么代志唔讲，偏偏啊着拣一条，你到底是什么用？俊杰，你误会我，我只是哦，袂当让恁大家温暖阿妈这么重要的代志啊。温暖？连医生都无资格判我死刑啊！你凭啥？敢讲你真正这么着急要做计生？谢阿姨，请你别再遐查天花道，超过伊讲这件代志。哎呦，我只是希望吼，恁阿妈会当提早有一点仔心理准备，啊，袂当讲吼，让恁大家安尼欺负阿妈，
啊，伊想讲哦，伊袂晓讲话，就甲所有代志拢袂甲伊讲啊。大家欺负阿嬷，但你这句话是讲对啊，讲唔对哈？哦，是的，是的，啊，是我这个人吼，较袂晓讲话啊，有时阵哦，较直接啦。啊，是讲真正想无搁较好的讲法啦。嘛，唔知你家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啊，那歹代志，哎，一件一件来。啊，林俊杰哦，都发生这种代志。好啊，来香妹，你讲煞未啊？你跳过伊来乱啊？哪有？我是真心来关心妈的。不管你是真心还是假意，跟阮一点仔关系拢无，因为你根本就是你家的人。不管你若是假哦，你有鬼，你就会当变成阮你家的一份子啊！啊！你即马是咧讲啥？你有鬼无宝，你嘛无人，恁两个拄好会当斗阵好。李俊杰，阮妈可是安怎讲嘛是你的时代嘞？你对伊讲话，敢会用较有礼貌的？礼貌？李俊豪，我是无多惊咯，唔是无多思考。我无必要对一个搞体恤、搞攻击的人有礼貌。好啊啦，妈再多支持，大家拢莫讲啊。小妹。你回来，妈，送我回去。已经变成像植物人了呀！你暂时啊，你免去烦恼，会去影响到咱第二家的地位啊。我有请教过医生啊啦，啊医生讲你阿妈有血啊，啊脑部搁歹受伤，啊昏迷遐尼久，假使讲哦，若真正想要恢复正常，还毋是一件简单的代志。所以啊，我拄则来讲啊，咱暂时唔免烦恼这件代志啊。嘿，拢只是暂时的啦。你是无看到你阿妈拄只看你的眼神哦，迄是充满怨恨的。啊，假使讲到一天，伊若是真正会当讲话啊，还是讲伊手会当写字啊，一定真紧哦，就把你毋是恁爸后生的代志哦，全部拢揭出来。若是今日阿妈会当讲话，那安尼，都会袂当冲开刀啊。李俊豪，我是安怎会教出你一个这么无耐心的后生啊？你即马想要解决代志，是安怎拢会想讲要把一条人命害死，直接安尼解决哈？妈，你莫敢那会向骂我，这个麻烦拢是你惹出来，拢是我来替你承担。搁再讲啦，这个代志无去解决，敢会用钱？你即马到底是在讲啥？我是伫当时给你制造麻烦啊！我甲我讲唔对，卡叔讲啊，你莫走去甲其他查甫人学袂来。我甲有需要替你暗卡，我唔是你有一亲师后生这个秘密。李俊豪，我甲你找一个有钱人做你的爸爸，让你自细汉到大汉，你想要伫啥就伫啥。我用我家己牺牲啊去换你一个这么富贵的人生，你即马唔呐唔知影讲要感谢我，搁颠倒在怪我。妈，你唔免讲到遮尔好听啦。我只不过吼是你做唔对代志用的是包机尔尔，你即马着包庇，我莫去用踢出你家。我甲你冤啊，你要安怎想就安怎想啦。回忆不管安怎，绝对袂当让恁阿妈出代志。为什么啊？因为你即马是恁阿妈的财产监护人。那个时阵是因为恁爸爸无在，也毋过伊即卖已经回来啊。啊，假使讲恁阿妈若真正出啥物意外死啊，那遐就变作是遗产。啊，到时阵遐遗产，毋着予恁爸，也是讲因李家的人全部搁摕转去，安尼对你是有啥物好处？
所以讲，我即摆应该拄到的人是八十条。我意思是讲啦，咱即摆应该对付的人是八十条。起码迄个李俊杰，伊也无法度在公司上班，啊，伊妈规粒心搁在伊的心上。啊！恁爸遐尼久无处理公司的代志啊，即马应该嘛需要一个助理家斗相共。我是咧想啦，咱即马哦，应该趁这个机会，较紧得到恁爸的信任。我是讲，我当重新倒去一品上班，安尼无得到到时阵，咱就会当有迄个机会，把遐个钱哦，全部拢挖倒来。杨哥，你进前这个苦用小怕。佮走去俊杰婚礼，佮爸呛声，你感觉桂英佮爸哪有可能互你当阿一平上班呐、啊？林爸的个性我真了解，吃软不吃硬。咱即马上个大的麻烦，还佮有阻碍，就是迄个桂英。咱只要找一个机会，互因两个人开始互相无法度信任，甚至是袂合。不在考考时阵，咱就有迄个机会，会当在中出卡手。Johnny， 你看我看到 Jack。Jack， 无呢，已经足久无来上班啊。哎，安尼啊，敢是我去北京，迄电话拢挂机咧，我有真重要代志要找伊啊。我嘛唔知影呢，最近大家拢找伊无，连干部拢唔知影伊到底走去倒位呢。安尼哦，好，进来啦，好啦。迄个人敢是蔡振祥？好好，拜拜。祥哥，若是有Jack的消息，我再甲你通知啦。嗯。哦，多谢，你先莫用啊。喂。连牛郎店的干部也找无 Jack， 伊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啊？奈熊熊失踪啊！蔡振祥奈伫遮，敢讲伊被谢亚军赶出去了后，走来遮应征牛郎？唔对咧，我头头听到伊甲迄个牛郎咧讲话。跟他要找 Jack， 啊！这蔡振祥伊是来牛郎店找牛郎要创啥？啊，朱姐，你哪会伫外口讲电话讲遐尼啊久啦？我伫咧内底吼，咧等你饮酒，等有够久诶！哎，甲你探听者吼，恁店内面搞一个叫做 Jack 的公关，啊，伊的背景是啥物啊？朱姐，歹势呢，讲实在的吼，伫阮这道的，是袂当凊彩泄露其他公关的代志啦。我吼是有受过专业的训练，爱有职业道德啦。安尼哦，哎，我是想讲，头拄啊呢，食饭、饮酒，大家开讲到这尼啊欢喜，敢那是无话不谈的好朋友同款呢。我阁拍算讲吼，要来甲你包砖台、开大酒呢。哎。真可惜，哎，朱姐哦，我甲你讲耍笑的啦，咱哪有可能有啥物秘密？好啦，我甲你讲，讲实在的吼，这个 Jack 已经足久无来上班啦。我是听人讲吼，伊最近敢那是有钓到天威集团的千金，无必较，想要叫人包起啊。安尼哦。那是讲哦，你敢有想要我叫我姊妹啊伴，甲你包起啊？朱姐，当然嘛好啊！来啦来啦，你今日来，我请你饮烧酒啦！来啦来啦，哎。蔡振祥，朱姐，你来这是没错啊。我这边问你，你哪会来这嘞？哎，蔡振祥，刚刚你有迄个嗜好？还是讲
你男女通吃。我嘴倒无遮尼好啦，只来遮找一个朋友尔。啊，你来遮吃小王啊？我会来遮，啊，唔是让你迄个戆宝去。啊啦，恁两个好姊妹啊，够新的故事当听。来来来，讲我听。你想要听哦？好啊，那那英啊，冇所谓消费，拢你来买单。啊，唔对。你即卖吼是落难的驸马爷，应该是付不起。无安尼啦，你先饮三杯，我来讲给你听。安怎？当然无问题啊，有精彩的故事会当听，爱我财管啊，也无问题啦。这你讲的哦，你莫后悔。我蔡正祥有输过，无惊过。好啊，我来看吼，点秘你安怎？呀？Jessica， 你那都唔讲话啦，我敬你啦。来，你都知道你很难笑。我来这饮酒是找 happy 的呢，今仔日暗时来酒饮起来，够袂爽的啦。不过 Jessica， 我讲一个笑话给你听啦。你要讲笑话？当然啦，这有啥物困难呢？你敢知啊？一块豆腐出家了会变做啥？豆腐出家。变做豆腐乳？哎，唔对啦，伊会变做阿弥陀佛。我拢唔捌听过，啊，太好笑了！哎，过过过，我讲一个谜语，互你有一个。有一个好野人啊，有三个女朋友哦。伊想要选一个来做保，要想办法要考验伊。嘿，好野人，就给他们一人十万块，叫他们去买东西，把客厅买到满满满了。第一个十万人，就买棉花，他就把棉花把客厅放到满满满了。第二个十万人，他就买气球，他也是拿气球把客厅放到满四界都是了。第三个十万人就厉害了，他只开十块买一支蜡烛，那蜡烛把客厅就个滚滚滚，杰西卡，你又看麦，那个好野人最好是选多节奏不？我想应该是选第三个对吧？唔对，伊是选胸部上大迄个啦。哎、欸，你怎么真的很坏耶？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呀、啊。无啊，你笑啥？一点仔都袂晓幽默，搁在遐笑到遮大声，无人出去啊！出去！来怎样？这样这样这样。哎哎，蔡正祥，嗯，我感觉你不了有做牛郎的天分呢。安尼跟你开讲落来，我感觉我压力拢无去啊。你若是真正来这上班，我想你一定会是红牌。我即马已经有只甲赶出来，南京想办法转去哦，我就真正来这做牛郎啊啦。啊，你这个堂堂天威集团的女婿，那真正来这做牛郎哦，一定是一个足劲爆的新闻呢。我有听讲谢文良爱你甲谢亚军离婚，而且一点仔好处都拢买给你，搁爱你净身出户，你真正足悲哀的。你敢有想过安尼以后你要安怎？你放心啦，我袂有这款代志发生的。不过谢文良律师拢已经找好啊，敢讲你搁有办法通逆转胜？办法当然是有啊，我只是搁需要一寡时间尔。看来你还有留一手哦。为敌我有信心啦，我一定会当反败为胜的。我现在落魄只是一时的，不是永远。我跟你保证，我一定会当东山再起。总有一天，我会得到我要爱的一切。我袂遐尼简单就认输的。我真介爱刘家公话口气。我嘛安尼拄到你这款的人呢，都敢那打不死的蟑螂。
跟我同款啦，因为我的字典里面只有买跟无爱，无做袂到的代志。来，我给你。莫怪哦，我最近看你是愈看愈顺眼呐。原来咱嘛算是志同道合嘞。咱不只是志同道合，咱是知音才对。对。这个谢亚娟真正有够戆的呢，既然予你这么好的红菜，扣刘嘉文设计去。看你目睭金金，看你予赶出去，这谢亚军头壳真正有够戆的。哎，伊只是一个无脑的千金小姐啦，无参像你啊，你所有成就都是靠你家己的双手爬落来。哎，你甲伊做姊妹伴，真正是辛苦啊嘞。你敢真正安尼想？我当然嘛是安尼想呀，刚刚你拢无发现？你的直播我都有按赞、订阅加分享。杰西卡，其实我欣赏你很久了。你说你欣赏我，敢是真的？当然也是真的啊。我的杰西卡女神啊，不知道我敢有机会好好欣赏你一下。我杰西卡也是同样，什么都没在怕。惊何亚军知影咱的代志哦。你平常时不是上惊伊的，啊你奈敢带我来开房间？我已经和亚军拼囝糟蹋到安尼啊，我就已经什么拢无啊，无什么通失去的，我惊啥？我这个烫车开哦，就唔惊穿鞋啊呀。你若是问我惊啥，我即马上惊哟。就是无钱。你的想法那跟我一模一样啊！我嘛是啥物拢唔惊呢，我上惊的就是无钱。既然咱的观念这么好，那呢，咱是不是应该来一个深入了解啊？你的意思是，你想要跟我来一趟深度之旅？嗯，外女神宝贝果然是冰雪聪明呢。嗯，蔡正祥啊，我真正足介意你这个嘴的呢。连咪讲我是小查某，连咪阁叫我是女神宝贝，不过奈每一句听起来。都这么真心，因为你有够笑啊，不过你笑得很有魅力。另外，都要挡不掉啊。哎呦！
为什么无一项代志是顺心的？真正是幻想。我这么目睭开开地看到 Jack， 我以后是要安怎困啊？若是正常有伫伊就好啊，还是我打电话给伊，看伊即马伫咧创啥。今天你免想要睡我要跟谢亚君离婚哦！哎呦，你先听我讲啦，我为着要跟亚君做伙哦，我牺牲我所有一切，我哪会当把酒敬敬，把所有付出拢给尤琪啊？所以我想要拜托你，你敢会当为着我先跟亚君好好啊？你爱我跟亚君好好？是啊，其实亚君哦，真听你这学姐的话呢。虽然你两个常常冤家，不过只要你态度放软，亚君也是袂跟你计较的。所以你若是先跟伊好好，在亚君面头前对我讲几句好话，我相信我一定能重新回去吃家的。那呢？你等于谢家对我来讲有什么好处啊？当然有好处啊！贝贝，咱即摆已经到底啦，只要咱两个加工一线，要得到吃家一切，也只是时间的问题啊！到时阵，我的就是你的，你跟我斗三工。也是得家己斗相共，敢毋是？嗯？我本来的目标就是甲谢文亮斗阵，结果奈怎这啦？遮尔啊无员工，对我一点仔兴趣都无。既然你会当替我入谢家，到时阵你若搬偌济，拢有我的份，安尼看起来。我是袂歹，上无你袂让我独守空闺，对吧？我哪有可能让你独守空闺啦？安尼哦，安尼哦，是暴殄天物呢。你上好是啦，既然我都已经选择跟你做伙啊，我就是认为你是一支潜力股。到时阵，你唔通有钱有势了后，就把我这个在你背后支持你的小女人卖给你哦。你一层猫，为着你妈命安的代志，甲李成龙阿公有鬼，哪个就无欢喜的？我拢唔敢来甲你吵，最近心情安怎？
应该就不好呀。是不是还在烦恼陈雨杰的代志？嗯，一切靠李春龙藏起来，连伊妈拢无多甲伊讲着电话，我真足惊的，足惊伊去发生什么代志。你们管我讲我歹听哦，我只是想无，想说陈雨杰，伊明明知影李春龙是一个像遐危险的人。伊讲偏偏在当起伊的身躯边，要互恁大家来替伊烦恼啊！不是啊，晴晴，有一款。喂，你讲你倒位？安养院找高晶晶。哦，我来找新的安养院，甲伊讲咱两个人的电话，你等我一下。喂，你好，我是高晶晶。是啊，我阿妈已经八十几岁啊，我是想要问看卖啊，若是老大人长期想要去恁遐住，恁敢有啥物特别的医疗照护计划？晴晴啊，拜托一好无，我咧等一个重要消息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啊，另外一件代志啊，我想要问看卖啊，恁的三顿敢是营养师，叫每一个人无共款的状况，来着。国胜。我正咧等一个重要消息，我的手机也无好多，连占条条。拜托一下好不好？你若要联络代志，留你家己手机也敢袂用个啊？你还怕被创？不是啊，你私人代志来，你私人电话就好啊。你留我电话创啊啦？我只是惊讲万一因找袂到我，会当靠后你啊？你之前不是常常跟我讲过？我是业务，爱常常伫咧外口咧走来走去，有时阵无方便接电话嘛。所以我若是有重要的电话，我会当叫对方打电话给你，安尼敢有啥物唔对？你即马想做要甲我分解遐尔清楚啊？我即马敢是一个外人？晶晶，我把你当作是外人，是今日的状况较特别，我是要救人呢。你敢知影？每一分钱对我即马。喂，对，我林国胜。你差了白天多位啊？好，好，好，多谢你。太死了！我唔知影你要等遐尔重要的电话。我不怪你啦。不是，我敢袂用拜托你，你莫阁把心思放伫个陈雨杰身上啊，好不？李成龙就爱伊，伊不可能对伊安怎。李成龙已经对雨杰动手啊，你阁讲伊袂可能对伊安怎？伊是为着找到李成龙犯罪的证据，证明伊是台西湾的凶手，才会无险回去的嘞。伊的安全我有自信，我哪可能目睭紧紧看伊去出什么代志啊？陈雨杰是为着要替因爸洗清冤枉，伊想要做一个有害的查某囝，迄是伊的选择。你有啥物事咧？你即马是咧讲啥？这个代志关系到阮妈的死，啊，佮阮妈的完整。佮再讲，李成龙即马毋是一个正常人，雨杰伫个手头的，若是啥物无说你，结果我根本都唔敢去想，你知无啦？敢讲你希望讲我家担任管，敢安尼？妈唔对啊，我就是无想要你佮管伊啊。陈雨杰，伊有妈妈，我还要家己关心，伊不是孤儿的，伊根本就无需要你来插手。你硬要安尼做，根本就是，让我看起来，你就是对陈雨杰一种固执难忘啊！好，晶晶，我平大哥为着雨杰的代志跟你冤家啊！你卡袂着在咧食醋，你是袂忝哦？我嘛感觉足忝的，要不跟我问你啊，想做高精吗？你还跟我做个脱离关系？为什么啊？国胜，这阵啊，你的人在我身躯边，不过我刚刚会出来，你的心拢在陈玉杰遐。要不过我高晶晶才是你的女朋友的。我敢没有白想，我敢无法度接触。
我这忍袂住你的无理取闹，原来是一个不知轻重的人啊！那我不知轻重，当然我问你，我到底要安怎做？我真是不知轻重，你真是怎样轻重？我不想跟你讲这个，我有重要事无用啦。林冠杰，你的意见都代表你是吗？你要搞飞机？你妈妈不讲你啊？你，你现在怎要偷用我的牙膏？因为我想知道你嘴巴的味道啊。那你现在怎？你要从中间挤，我不是讲过几啊遍啊，得要从后面挤。从中间挤，从后面挤，跟我拢是牙膏老师无共啦。这是无共啊！你问到你来教我规矩。哎呀，那结果跟我就好啊嘛。你就是安尼啦，随心所欲，不拘小节。那你以后想要干大事？我没什么干大事啊，我只想当哦替你干小事的好啊，譬如讲替你闹小嘴，替你抓人啊，是看明白啊。陈一凡，你敢知我想干的啥？啥？你想起的时阵哦，都会睁大眼睛，嘟起小嘴，然后用活力的声音。叫我的名，你好感觉，其实对我，我对你，其实对我，其实，安怎？是上阵老公时间，去开门啦。我拜。哎，阿弟，哎，嘉文，阿弟有在无用无？无啦，我这是有啊无啦？当然嘛有。阿弟写无用啥？干你屁事啊！好啊好啊，你莫甲恁叫了，我来走啊。当然啦，啊来就来，叫叫嘛叫叫啊，咱代志不讲啦。咁我照你来讲啦。算唔知今仔日哦，我去杂志社咧收物件的时阵，看到有线人寄一份做劲爆的物件来呢。啥物件？是一个关系到恁两个拢熟悉的人哦。啊，你讲的是啥？想要知影哦。啊，恁拄仔咧无闲啥，你先甲我讲，我来甲你讲啊。想要知影？嗯。知啊，知啊，哈！哦吼，大家拢爱欺负人呢。知啦，知啦。啊，知唔着紧讲。知啦，讲巴头。哇，这不是谢雅君？伊哪会红翕到这款相片啊？这是真实还是 P 图啊？当然嘛是真的。我这个线人哦，伊是咧修理手机啊。啊，这可能是伊对某一个人家手机内底看到的相片，啊，佮拄好内底迄个查某会去认到，讲是迄个天威集团的千金谢雅君，毋才寄来要爆料。虽然这查甫的面是看无啥清楚啦，不过这个人哦，绝对毋猜真相，那就表示谢雅君偷食。啊，你嘛知我即摆已经改道做记者啊，拍谢雅君那个会接西卡。咱那嘉文那文案已经算袂清楚啊，所以这条大条的新闻哦，交代互你啊，这物件嘛互你啊，我来算任务完成啊，安尼我就无叫了恁回来啊。好，哈哈，无啦，我是讲无用做恁啊，拜拜。拜拜。既然起都安尼讲啊，咱是不是应该继续啊？别闹啊啦！哦，这个代志哦，足严重的呢。啊，若是爆出来，伤害到的不只是谢君一个人，连天威集团还有谢总裁的名声都会影响到，所以这件代志，咱得好好处理。嗯，自从蔡正祥赶出去了，伊告谢君袂做气象同款，一天到晚咧找你的麻烦。嗯，
咱这么这圣明独二，咱得看人的欢迎了。刘嘉文，你不是讲未甲阮有任何交差，那安尼你带这个工具人来这是要从啥？阮人来找你，是为着一件关系到你私人的代志。你敢确定要伫恁爸办公室讲？无嘞，我即马无啥物代志，免让阮爸知影。我拜托你，莫伫只浪费时间哦，闭关闭关，想要使人阮爸仔感情好，有啥物代志直接讲就好啊。其实要找你的人是我啦。我是一个专业够良知的记者，要写一个报道进程哦，我也是确定了解，知影双方立场了哦，我才开始写。你若是想要报道我甲蔡正祥的婚姻状况哦，迄已经是炒冷饭啊，我嘛无啥物话好讲啊。我是唔知这件代志跟你要离婚有啥物关系无？但我认为你先该看者。你哪有这张照片？是你偷拍我的，假拍威胁我的人是你对吧？是你对吧？你讲有人威胁你，所以这张相片你看过啦。这里面查囡仔是你摸唔对啦。不是，照片内底人我根本就无是十四个查某，嘛不是我。那你知影啥？敢不能跟我讲？袂用的，因为我啥物拢唔知影，我为虾米要跟你讲啊？这相片内底人我根本就无是十四，而且我嘛唔知影这个人叫杰克。哇，原来这内底查甫人叫做 Jack。我不是在什么叫做 Jack， 我。哎，冲啥冲啥？什么毁尸灭迹啊？什么毁尸灭迹啊？我无，我跟你讲啊，这人算命来的，然后根本就无是在，就这一下嘛，跟我无关系，我根本。我知影。这张相片一定是恁 P 图的，你用这种卑鄙的手段想要破坏我的名声对无？我跟恁讲哦，你若是敢去外口胡白讲，我绝对会跟恁讲啊死，不信你试看卖。哎，谢总裁。嘉文。哎，陈记者，那我用来催话。亚娟啊，我都有听你讲，你要赶狗，什么代志？包裹我，无啦，是来关心提起谢亚娟姐。关心提起？嗯哼。那是亚娟，搁做唔到什么代志先？唔是啦，是家己。是安尼啦，我收一寡资料，我是惊我直接个报道出来吼。恐惊对恁天威集团还佫有伊啊，造成真大影响啊！你讲要报道，啊是有甚物新闻性？亚军，到底是甚物代志？你讲！刘嘉文，你真是了袂安嘞！还正常把阮爸挂出去，你即马佫来遮破坏我的名声！爸，你千万莫听伊，甲你使弄嘞！我若是要使弄，这就把相片交予恁爸，告诉我等下怎嘛？什么相片？美人美。谢亚军，你来做出了没见效的代志啊？我爸，这个相片是因 P 图，是要破坏我的名声的，你不是我啊？怕你爱相信我？你相信我？我若是要害你哦，我就直接写出来就好。我有煞走来问你，谢总裁，这是有人寄去阮杂志社，爱阮爆料的啊？是叫阮前辈讲恐惊什么疫苗，毋才想讲先问我清楚的。嘉文，感谢你，感谢你替阮设想。陈局长，这条新闻。绝对不应该报出去。我不是怕我们公司的名声受损害，我是怕我查某囝，只要半死人，拢无得见人啊！拜托你，莫报出去。
看什么条件，我拢会配合。我在这种商品对这查人伤害有偌大？就算伊是一个哦心机重、搁真爱设计人个歹查某，我赶快变做好来对付伊。这商品我当作没看过。感谢你。今日今麦有人爆料啊，这就表示讲对方是调岗要对付谢亚军，还佮天威集团，现在是要小看提防一下。谢总裁，请你赶紧找人管好。还可以做一挂伤天害理的代志啊！这报应啊，不是未来，只是早晚的问题啊！咱等到什么后悔的话？我知，我了解。总裁，请你要注意身体，别太过操劳。刘嘉文，你明明就是来请搞我爸倒我的歹话，你今日才给我是大些总裁。哥哥。我也是醒来啊！爸，好啊，别讲啊！你出去啦！我头壳疼，我想要休息。爸，出去啦！谢亚军的反应已经知影迄张相片，甚至阁有人威胁，伊才会遐尔激动，才尔惊吓。所以讲啊，迄相片一定是真的，伊确实伫我靠头只，而且迄查甫叫做 Jack。 而且哦，伊阁讲人唔是我杀的，你看起来是不是你 Jack 已经死了？真是继续查落去，一定是一篇香艳寻异事件精彩报。这个是有道理啊，我是放弃玩笑。喂喂喂，那还是为着我，拄只明明是你答应谢总裁无要报道的呢。不是啊，你敢想？你连不真心谢文良受了伤害嘛？啊，我跟你心有灵犀，我都只好放弃啊。你阿公，我想想道理。凊彩你安怎讲？我只是感觉代志唔难呢，威胁谢亚军迄个人，绝对袂遐尔简单就放手。所以你意思是讲，啊，我继续查落去，也唔过袂当啥？喂，是郭胜的。你先跟伊讲啊，我甲朱姐讲完以后，我先来。哦，老林生意啊。嗯。喂，郭胜啊。好，我知，我随等去。拜拜。既然都知影，余杰当伫喺度，所以咱无赶紧出啊，甲咱接转来行。哎哎，陈一凡，你是咪冲动啊？今摆李成龙不关心侬酒店的背包，咱无可能将你简单甲咱带走啊！哪里敢这样？现在雨雪不爱接电话，莫白卡电话啊！我怀疑雨杰无都接电话甲卡电话，应该是身体出状况。啊，不过雨杰身体出状况，断言绝对不是包到将你简单。陈一凡，我是感觉李成龙在讲白菜，一定要有其他原因。哪样认为啊？有可能是什么伊嘛？国胜，你是不是认为宇杰可能想要害我控制？不对，我是安尼怀疑。啊，不过李成龙，你是要安怎把宇杰带出国啊？航空公司的人嘛，可能因为健康的问题，不爱宇杰登机啊。李成龙应该是打算接人离开台湾，伊无要带宇杰做伙离开的意思。啊，不过李成龙的控制欲遐尼啊强，那有可能把宇杰带离台湾？嗯，我嘛是安尼感觉的。李成龙外惊余杰登伫你的身躯边的。我这种老不好的感觉，李成龙若真正要接人离开台湾，一定会想办法切断你，还佮余杰关系啊。我嘛是伫烦恼这件代志啊。一凡啊，你拄仔意思唔着讲，迄个李成龙要出国进前，也对付国胜哦。若是要予余杰搞断绝来往，无一定要对付我，直接对付余杰就会使啊。我感觉无啥可能嘞。虽然你靠李成龙伤天害理的代志做啊尔济啊，唔过伊做爱雨杰，你感觉伊敢有可能真正伤害雨杰？你袂使用一般人想法来看李成龙这个人啊。伊即卖已经唔是一个正常人，伊即卖心理已经完全变态啦。
那安尼，咱即马是要安怎救玉姐啊？哎、欸，小东啊，啊你是警察啦，你带人去便衣，把人抓走就好啊。代志无你想遐尼啊简单啦，咱头头啊讲的拢是咱家己的推论尔，咱根本无任何实质的证据，然后证明讲成龙要伤害玉姐，安尼我想要安去抓人。哎，既然你有去过遐啦，你讲啥计划？这班，你叫我别个抓我，我。这就是我的计划，你听看卖啊。玉姐在北方做第一战老，第一战老是叶平岳父，北方叶家。我这世人从来唔捌有中过，我到今嘛才知影，原来恁查某人为总我遐尼麻烦啊！喂，爸，你放心，我咧注意时间，我等下就等你提行李啊！你唔免问遐尼多。我答应你，我会出国，我就袂后悔。是我这世人最幸福的事情。虽然我们的婚姻遇到很多难关，很多考验，但是现在总算是要有一个圆满的结局了。我知影你无法度理解我对你的感情有偌深，你嘛唔知影我有偌惊遐会失去你这个太太。遐尼多年来，我所做的一切拢是为着你，我想要让你幸福，你快乐。不过不管我安怎做，我拢做唔对。不管我安怎做。拢抵袂着你全部的爱，因为你的心早就有别人啊。是讲，我并无怪你，因为我已经了解，因为我嘛专心爱过一个人，我知影，我知影。要全心全意，为着一段感情付出一切，想要放袂记，不是遐尼简单的代志。我无多比你，甲林国胜放袂记，就惨像，无人会因逼我，甲你放袂记同款，对无？所以我现在想通了，既然我们无法度解决咱中间的问题，那安尼，咱就重新开始。等后世人继续做阿婆。Thank you.
你也相信我，只有这个办法，咱才能解脱。只有安尼做，咱才能得到平静。等你到另外一个世界的时阵，你一定要等我。等遐个破坏咱感情的人，拢得到假释啊！我就马上去跟你见面。啊！你一定要等我，你一定要等我。去阮某断伊的代志啊，那有可能有人送花？好，我带你去护理站确定一下。多谢。玉姐，你给我等我一下，给我等我一下。叶老狗啊，恁先出去啦，辛苦啊！等下。
国胜，你是袂记啊？咱是自细汉到底因大汉的。对我来讲，你是我这世人实在上亲的人。你奈了尊公，我认袂出你啊。这句话应该是我问你才对。拄则你看到我的时阵，完全唔敢出声。你是做啥物亏心事？我现在要回答你这个问题，我无想要浪费时间，甲你加讲一句。笑！你俩做我遐尼简单，就好你家己一撮造型。玉杰，哪来嘛？今晚人变变样？李成龙，你现在才放安怎啊？你家人杀到我的面头前，还想要第七啊？喂，那是你。周先生，你足无礼貌的呢！你哪对我起脚动手，我会当告你性骚扰。你伫树底下动什么脚手啊？想要甲李成龙，还是甲你认出来？我是挑过伊，互伊认出来。因为只有安尼，咱才会当有时间，紧甲伊就算账。原来这就是你坚持要留落来的原因哦。时间已到，伊拢还袂来，佮有做甚物代志啊？知的哦，佮真拢唔出现啊！哎，国胜，国胜来啊！哎，李成龙发现无？伊发现啦，伊去等人出去。哦，啊，既然伊拢发现啊，安尼咱是应该赶紧离开才对啊！嗯，咱叫佮袂进。好，快，去去去。国胜，其实咱到时遐尼麻烦，对付李成龙这种人吼，我就是甲打败北起来就好啊。对付这种笨手，一定有更加好的办法。小东，你紧考试，快一定顺利无？好。陈一凡，玉杰人呢？阮小妹是你咧顾的呢，即摆人无去啊，应该是我问你，你也是你问我啊？你莫跟我提起啊！你甲林国胜无可能无代无志走来陪伊，有一个人呢，该还我！我手这一摆，我手！我问你啊，这怎么讲？那是要给雨杰营养针。那真正是营养针，应该是看你护理节约一些啊。看明显，哪点错？那是我家己开钱买的，跟病医无关系。哦，是哈、哦，是讲你照顾阮小妹嘛，足辛苦的。我来替你做。这不应做，不应的。你不是讲这是营养针，现在不用做。因为我问你一个，到底怎么讲？我讲过啊，那是营养针。我来讲是不是？我见，我见有推传的好料，我替你保住。叫我吃的什么药啊？这是，我袂记了咧。是讲无要紧啊，人民药效发作，你就知啊。叫医生，叫医生。喂，喂。免卡啦，等我说话不会掉皮啊。这到底是什么药啊？讲，我一个无想要死。你不是敢杀人，你惊死哦？
我无害人，你敢有证据？告诉我我什么认罪是不是啊？爱我认罪，证据是提出来啊！你，怎么安怎？不，你跟我妈讲，妈讲一声，我就过去。虽然因对过法律的制裁，也不过我袂让你后悔。这个谢亚军吼，实在真唔捌代志。你替伊把蔡渣男赶走，哎，伊竟然阁怪你个害到龙家散体，甚至阁破坏你个面试，害你找无头路。吼，这个千金小姐吼，这么啊白目，我若无替谢总裁好好把驾驶一下，哪会用？朱姐，唔免你清心出马。谢亚军个本性本来就是安尼啊，我早有惯习。我都唔相信谢亚军有迄个才调。我永远拢找不到路，那是当然的啊！搁再讲吼，我的公司是一条龙呢，啥物拢嘛有。啊，看你是要去总公司上班，还是讲要去我的外包部门，还是你家己是要开啥物店？啊，我来给你投资，嘛会用的啊！我保证，予你趁钱呐，趁水，搁唔要看头家的面色。多谢朱姐，啊，不过我是希望会当伫咧外口来行行看看。看个家庭在到倒位，会当表个什么程度？你哦，就像你爸爸同款啦，这么有志气。好啦，无你就照你家己的想法去外口拼看卖啊嘞。啊，若有什么需要，随时跟我讲。我永远拢是你的靠山。多谢朱姐对我遐尼好。不是刘嘉文，这个查某塞龙滚爸含海正祥，今日搁伫个阮爸面头前，把我不要照的代志全部拢扬出来，真正是够可恶。只要伊无伫这个世间，我的人生就袂阁有不幸的代志发生了。紧啦！哎，那不是谢亚军的车？可可哎，竟然想要开车弄我！朱姐，是不是就疼？袂啦，当我当初咧降来内面的时阵吼，为着会当出来看阮翁，啊，我听你的话，啊，家己母甲呢，人无成人，啊，鬼无成鬼，我安尼连爱一声都无啦。嗯，啊，大姐，小可皮肉伤尔，哪有啥？放心啦，我无遐尼娇。哎，歹势啊，若不是因为我，你嘛袂受伤。哎。啊，哪里讲呐？真系当怪你，迄若要怪吼，就爱怪迄个谢亚军。哦，光头白日开车咧降落，真正是无法无天啊！伊啊，我一直替伊让啦，伊煞一直拢偷亲过，即个我真正袂帮伊煞。但系谢亚军吼，蔡正祥甲杰西卡，因这三个本来就是无情无义、心怀手软的小人呐，尤其是两个小查某。一定是最近哦，你无甲因驾驶，因日子过得伤好啦，才会反倒转来找你的麻烦，真正是皮咧上，土皮疼。
我本来个想讲哦，要看在谢总裁的份上，我要对付谢雅群。那么讲我想要耍，因等都唔肯。哥一直伤害我身躯边的人，真正是阮爸，这个是伤害到你嘞。我真正我都吞忍啊。啊，那安尼你是打算要安怎？军偷家哦，我人提这张相片来给谢雅君威胁，甚至是寄这张相片去杂志社，被他爆料了。我看见谢雅君哦，真正有影够人玩啦，满世界都有人要拍看。不然谢雅君的代志，我不是要管，不过一定唔肯帮我耍，我只好利用伊的弱点来对付伊。啊，不过这谢文良有钱有势呢，我看这种代志应该嘛有法度解决。问题是这件代志无遐尼好解决，因为我怀疑内底这十波人已经死啊。人死啊？你哪会知影？顶个我去问谢雅君，伊家己无说你讲出来。啊？这人是怎么死的啦？我敢讲是谢雅君，杀人灭口，应该无啥可能。伊虽然心肝真歹，也不过无迄个胆去杀人。那呢？敢不是杰西卡？伊这人哦，神经的，啊，专走极端路线。敢讲伊甲谢雅君同齐爱着这个查甫人，啊，所以哦，伊这俩公然后失手怎啊甲拍死啊？这嘛无啥可能啊！杰西卡甲谢雅君，因袂输亲姊妹啊同款的。而且杰西卡拢找好野人在交往，也毋过相片内底这查甫人，看起来并毋是伊的目标。等到我看起来，亲像是牛郎，无毋对。哦，你安尼讲，我想起来啊，前几工啊吼，我甲阮朋友去牛郎店的时阵。我看到蔡正祥呢，伊伫个遐咧问一个叫做杰克牛郎，啊，我嘛听别个牛郎讲吼，杰克已经有一段时间拢无来上班啊哦，啊，伊最后一个人客就是谢雅君，那安尼都无唔对啊，谢雅君有无说你讲出伊个名，就叫做杰克，所以谢雅君头家的对象就是杰牛郎。不过我较好奇的是，蔡正祥是安怎要去找 Jack？ 敢讲伊知影谢雅君偷食的代志？嗯，你安尼讲对哦，应该就是蔡正祥，伊发现因某偷食，所以伊才抓狂，走去找这牛郎算账，然后甲杀死。唔对，你讲你前两天看到蔡正祥去找 Jack， 那也就表示讲蔡正祥并唔知影 Jack 已经死的代志啊。哇，安尼讲嘛是有道理呢。哦，我安尼想甲头壳戆，我先来泡一杯仔茶啉下，看头壳会较清楚袂。雨姐，今晚无代志啊，你当放心嘛。雨姐，阿妈在叫你，你有听到无？你还赶紧清醒啊！雨姐到底出什么大事了？伊干啊？哎，伊心想哪讲啊？伊跟我讲雨姐当时会清醒啊。以前讲，雨姐用注射上的镇静剂啊，但药效未起，伊就相信啦。这个陈龙真的是笨手啦，刚为啥不敢还干呢？都是啊，雨姐自细汉，爹咱道，都是让咱的全家伙给捧在手中心，安尼大汉的。啊，今嘛这李成龙安尼欺负查某孙啊！我要用我这条命来改变。阿妈，你莫遐尼激动啦，要教是种本事吼，好来就好啊。以后我看一个拍一个啊。
无唔对啊，绝对要拍到做到白啊！安尼还阁无够啦，李成龙身躯顶害害一条人命，即摆阁甲余杰害到安尼，我就抓，我就要找到证据，该绳之以法。拄到证据，我若不用唔对，余杰一定找到什么证据是对李成龙不利的，所以才会对余杰下这么重手。我干那会当等于一个亲戚，才会当知影。玉姐啊，你一定要加油，赶紧清菜过来啊！小龙，行，准备出任务。什么代志啊？什么案件？我查到李晨哦，伫咧今日暗时啊，都要坐飞轮机去加拿大。啥？李成龙才拄仔解除限制出境，俩就随便出国。嗯，看来是准备弃保潜逃啊。小东阿公啊，恁紧找一个理由去甲人掠起来，唔通叫选伊啊。啊，无伊等下真正离开台湾就掠袂转来啊咧。这我嘛知影啊，啊，不过我是警察，嘛袂用无证据就我白掠人。赶紧啊，交阮来啊！我唔是警察，定要较注意啊。阮着想办法甲伊铲掉的，可以无法度上无人机。安尼，咱马上来去做起。安尼，你先帮阿姨跟阿妈留下来照顾雨杰，我甲阿哥先等伊警察给我想办法。哎，恁家小弟哦，注意哈。慢慢道理，我好。